机械硬盘在使用的过程中，经常咯噔咯噔响，或者是用着用着突然就掉盘了，把电脑重启或者是关机再开机之后，它又正常了。遇到了这种情况，应该怎么办？电脑出现了这样的问题，绝大多数都是这个机箱电源供电不好导致的。如果机箱电源的功率小的话，我们可以换一个功率大一点的。如果机箱的电源功率够，或者是不想更换电源的话，我们可以看一下硬盘的供电线。绝大多数的硬盘供电线一根线上都会有多个硬盘的插头，相对来说离电源本身最近的这个插头供电最好。如果细观察的话，会发现这个第二个插头的这个线要比第一个插头的这个线细一些，这个线细的话供电自然会差一点。所以如果硬盘经常掉盘的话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硬盘的供电线是不是接在了后面的插头上。如果接在了后面的插头上，我们可以把它拔下来，把硬盘接到第一个插头上，这样的话有大概率能解决硬盘掉盘的问题。当然这里也有很多的硬盘线，它的第一个插头和后面的插头这个线是一样粗的，虽然线一样粗，但是后面的插头还是没有第一个插头供电好。我们看这里就可以看出来了，可以看到除了第一个插头之外，后面的插头都相当于是把两根线接到一块了。如果这两根线中间上面的压片松了，或者是这个电源质量不太好，出厂的时候这个压片压的就不太紧的话，后面的插头自然就不会有第一个插头供电好。